不过是个过客而已。我不是，我是真心诚意的要照顾他。好，现在箱子在你面前，你为什么要去选择巧青？这3年来，就是在最绝望的时候，我一丝丝没有放弃他。而你现在呢？你用什么方式来对待箱子啊？凭什么你指责我这样的父亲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是因为你爱他的方式，才会造成今天这样？是因为箱子爱上了你，才变成他这个样子，不是我。你错了，因为你是他父亲，他耍不开，躲不掉，永远用你摆布。他根本没有机会去爱别人，也没有去选择爱或是不爱的权利。这是我永远帮不了箱子的地方。爸，你们吵架，我不喜欢。你们不要吵架好不好？你们吵架，我不喜欢。你们吵架，我会害怕。箱子，你不要怕。爸爸不管做了什么事，都是为了你好。啊！李谦，沈小姐来了。小青，我要找小青。喂，我是。郭立成，这是你家啊？对啊，你看，那候鸟的照片。黑面琵鹭。箱子，好棒哦，你都记得了耶。这样是我拍过最棒的照片。箱子，箱子，这是箱子啊！我一直以为是包包呢。那是箱子，